城区里面试一下未来的领航辅助。后面这个路还是挺复杂的，有一个需要横穿过去的路口，我自己也是比较难的，过会儿看一下它的表现是怎么样。就车机屏幕上的倒计时红灯和外面的是完全一致的，现在已经看到起步也还行，就是起步的反应挺快的。这边进到了靠右的位置，像这种没有划线的双行道其实是有机非混行的情况。这边有右转，不是进到那个海苏广场里面。有扫地的，有骑车的前面。看一下，人不多。好，到这个路口了，这个路口要右转，但是可以看一下这个情况，有行人停了，不断的打灯。然后你看左边有车过来了，看他怎么反应。还不错啊，比我自己稍微慢一点，比我自己开稍微慢点，就是转的时候不是那么坚决，但是也基本上顺利通行了。这里有车横出来，那么稍微带了点刹车。前面那辆妙妙车也不知道是不是开了，应该是没开辅助驾，开了没有小蓝灯没有亮。这个就是通行速度比较慢，它是按照限速开的，实际这条路上没有人是这么开的，那我可以适当的把速度调上来点。然后前面一个左转的绿灯已经倒计时了，应该是来不及了，还没有加速。两根左转道看他怎么选，打了，但是还是选择跟在这个车后面。后面的道路基本上就没什么难度了。今天先这样。